还会来一只鸟。这那俩来俩了。哎呀，好快！他都快把我的手给搓坏。录像了。哎呦！我现在学搭帐篷，跟着位置。那个钉呢？要吗？你暂时不要，这都是木板，用不上。是真的，没有那么低了，没有那么低。哎呀，回平路还不习惯呢，太高了，这高跟鞋太高了。下到这可能还要有点时间。中文都没听到，我没听见。
哎呀，知道吗？就喜欢这个。就因为你说来这，我不喜欢那边的那个，那边已经开始变颜色了。我觉得我们得快点，我根本不去，因为 price 根本。我没来，我没跟教授说，我说 day hiking 本来我就想来这儿。你 price 大概也就走几步就完蛋了，就该回去了。去哪么行？来。船上很厚，这儿是上面短袖。勇敢，太勇敢了啊！